去哈，总比烂在地里面强。来看看，这就是咱们纯沙土窝种植的西瓜红蜜薯哈，家们哈，咱家红薯个个都是红皮红心红瓤，蒸着起沙，煮着开花，烤着是流油流蜜。如果你喜欢吃这么好的沙地西瓜红蜜薯，就来我们直播间，一箱只挣你8毛。